欢迎收看今天的文倩视野周报。对许多人来讲，钓鱼台的问题似乎持续了很久，你以为这个议题呢已经炒久了，大概没有它的力道。事实上呢，现在正因为靠近了日本的选举，整个议题越来越走向发酵的阶段。目前为止呢，这个礼拜最重要的大事情就是日本石原慎太郎，也就是今年四月份的时候发动要把钓鱼台国有化的东京都知事正式退出自民党。他本来是希望透过这一次的尖阁岛的国有化，让他的儿子石原伸晃一举攻得了自民党的总裁，然后可以问鼎日本的首相。结果最后呢，石原伸晃败下阵来，最后由安倍晋三出任了自民党的党魁。而这个礼拜，石原慎太郎说他要筹组新的全国性的政党，宣布正式退出自民党。他这个退出呢，代表一个什么样的意涵？第一个是代表自民党的分裂之外，就代表日本有一个完全以日本军国主义为主的政党正式的形成。这是这个礼拜关于整个钓鱼台议题里头最重大的关于日本政坛的发展。而在全世界呢，由于三场对全世界来讲都是最重要的权力改组，而这三场权力改组的国家分别是全世界第一大经济体的美国，在11月6号要进行总统大选，11月8号中共18大，然后日本呢，很可能在今年12月野田内阁撑不下去，在自民党全面的杯葛之下被迫解散众议院，而且被迫承诺做出改选。在这个情况里头，日本在12月份的时候很可能就会进行新的国会改选，也会产生新的首相。从11月到12月，全世界三大进行的都是三个经济体的改选，这也使得许许多多的政治在似乎必须走向战争的情况里头又停止在边缘。这个礼拜我们继续为大家做关于钓鱼台的报道。首先呢，先来看这个礼拜关于在钓鱼岛附近中国大陆的军队相关的行动。中国目前呢，它采取的态度是什么？既然你日本已经把尖阁岛国有化，我不可能坐视这个事，那我也不可能按照你的方法去找一个岛主又把它买卖也把它国有化。中国大陆最终出现的方式是由海军军舰经常在当地的就是无预警的就在当地巡航，这个巡航呢变成一个常态的行为。这个常态的行为呢，虽然是在公海附近，可是某个程度也宣示出必要的时候它会介入关于中国领土主权的争议。那么这一次呢，可以说中国是解放军站上了直接主导关于钓鱼岛争议的最重要的一个重大发展。60架苏凯战机起飞，奔赴海上前线。途中遭遇敌机拦截，展开近距离格斗，并释放干扰弹，成功摆脱。进入敌阵地雷达探测区域，战机编队从万里高空迅速下降到百米低空，隐蔽突防，进入攻击区域，锁定敌目标。发射！来吧！除了打击敌军指挥所，战机还以高空俯冲，针对海上目标进行攻击。这是解放军空军近来夺岛作战的演练项目，而一连串军演风头最健的应该是海军。数次编队航行穿越冲绳岛链前往太平洋，来回之际有意无意和钓岛擦身而过。这次演习是根据训练计划安排的例行性活动，主要是着眼有效维护我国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检验提高军地海上联合维权斗争指挥协同和应急处置能力。这种性质的军地联合演习不是第一次，也肯定不是最后一次。强硬地面对中国，野田似乎也开始顾及因中日经贸大战带来的经济困境。驻京大使丹羽宇一郎说，钓岛争议让日中邦交正常化40年来的成果毁于一旦。而日本副首相冈田克也首次表态，日本与中国不存在领土问题，但有争议也是事实，呼吁双方透过对话来解决。钓岛议题上，日本示弱了吗？我没必要过分的解读他现在的表态，他承认了这个争议。那么这个争议在什么地方？不是钓鱼岛主权的争议，这个要有区别的。他是讲中国政府
有这种诉求，有这种领土的诉求，这个是一个争议，不是主权。下周双边将进行副外长层级对话，只是双方关系能否缓和，日本内政是一大变数。朝日新闻最新的民调显示，即使经过改组过后，野田内阁支持率还是创下上任以来新低的18%。朝野僵持，很多日本人看不下去。执政民主党支持率剩下13%，最大在野的自民党36%，也好不到哪去。于是，日本政坛的第三势力正在串联。石原知事緊急記者会見、本日15時から。引退の決心というか辞任の決心をいたします。決してこれで、ね、政治は読めなくちゃありません。もうちょっとね、違った形で大きな形でね、お国に最後のご報告しようと思っています。高龄80的石原慎太郎不甘寂寞，宣布辞去东京都知事，在日本政坛投下震撼弹。说来有点矫情，石原表示过去太想为日本做事，但待在东京绑手绑脚，因此准备再次进军国会。私これからもう一回国会に復帰しようと思ってますし、新党を作ってその仲間と一緒に復帰してやろうと思ってますが、これからまあやろうとしていることは全てですね、東京の都知事として過去14年間やってきたことの延長です。日本分歧党的党魁平沼久夫将是石原令起炉灶主心党进军国会的伙伴。而一向与石原关系密切的大阪市长桥下彻被视为日本政坛的新星，由他担任党魁的日本维新会未来将和石原的新党合作，成为日本极端右翼的保守势力。今の憲法のね、要するに合法性ってどこにあるんですか？占領軍が占領統治するために作った基本法がね、独立を果たした後もね、通用する事例って世界にないしね、それを要するに拘束する法的なバリアってどこにもありません。石原登高一呼，是否足以集结右翼选票，值得观察。只是接下来的大选和有石原在的日本国会，将注入民族主义情绪的亢奋因素，钓鱼台争议这一闹剧恐怕还得持续。